大家好，我是小魏。今天没有太阳，造车去。今天呢，主要任务就是把这下面的这块板给它装上去，然后把这个所有焊口电焊机给它焊死，也不需要全部都满焊，大概焊一下，然后用那个密封结构胶给它涂在上面，它就不漏水了，不漏风。唉，焊缝口太多了，估计得2天能焊完。把这一圈的钢丝网给它加固一下，防止马锤锤给它踢坏了。再把这个铁皮接口处全部给它焊死，因为这个电焊电流不好调，然后老是容易给它焊一个疙瘩一个疙瘩的，不好弄。先给它大概焊一下，然后看看明天能不能把车拖去朋友那儿，用那个气泡焊焊。电流小了吧，容易粘住；电流大了吧，容易被它烧豁掉。你看，就烧成这个鬼样子，哎，不大行。干脆街上买了这个小螺丝，有点小了，比这个短了一点。就用这个亚克力透明板给它割出来一段，前面这块能看到前面，还有顶子上面也有一块采光用的。因为那个焊机焊这个老是夹渣，不好弄，直接用螺丝给它打死，顶在上面没有缝，用那个结构胶给它浇一下，完美。费了半天劲儿，焊得跟狗啃的一样。哎，算了，就这样吧，先去上班去，明天再搞。